南投县政府依照都市计划法，要将亲近农场新定为亲近风景特定区。三号在环保署进行计划政策评估的第二次专案小组意见征询会议，由于四月初的第一次会议，因为南投县政府没有将地调所在三月就公告的地质敏感区纳入计划政策评估，而遭到环保署推荐重审。三号召开意见征询会议，民间团体强烈表达对于亲近农场是否有必要纳入都市计划的疑虑，只要亲近列为风景特定区，遮蔽率和容积率都会提升，质疑县府让违法民宿就地合法。这个容积率本来是农舍，到底是多少？然后你现在又让它变成都市土地的容积率，又变成加，可以放宽了嘛？那这样明着讲说是你们要整治，可是呢，你现在又让它放宽了之下，就是就地合法。表面说去拆除那几家，但是你后面的不拆了吗？我想问一下，过去十年政府是失踪了吗？依照民宿管理办法第五条，民宿要符合相关土地使用管制法令，当时就有了，为什么都市计划过了之后你有办法符合？政府只要不管它一样存在得了啊，所以为什么一定要都市计划？南投县政府新定亲近风景特定区的计划卷土重来，排除原住民保留地范围将近有498公顷，分别为油气、农牧以及林业用地。而南投县政府对地质敏感区的因应作为，包括办理区域调查计划，以及个案审查业者所做的水土保持计划、坡地安全检测等等，但在场的环评委员和相关部会仍有疑虑。我代表南投县政府各位啊，还有各位环保团体，爱护这一块地的环保团体啊，真的表达我们的歉意。不是画了风景区你就可以合法，不是这样子。可是，在还没讨论到建筑物之前，我的地质安全、水保安全一定要先确保。所以我县政府承诺，我们比地质法规定的，我们比地质法规定程序还严格。我们愿意县政府做区域调查。好像是说合格了，好像就不拆除哦。那这样算不算合法？那南投县政府在做个案的地质调查或水保计划的时候，这个专业性跟合法性哦，我想刚刚地质调查也说过哦，可能不是那么专业哦。最后，在经过两个小时的会议之后，环保署仍已予推荐，要求南投县政府在计划内的既有民宿旅馆，只要涉及地质敏感区的范围，县府就要再提出该区土地利用的相关配置考量和监护的管制可行性，并且再减负更精确的计划范围和地质敏感区以及水资源保护区域的套叠图，并且提出如何借由都市计划以落实亲近农产的总量管制具体做法。等到资料补齐后，择期再审。记者亚邦乌溜台北市采访报道。